康熙青花特点是珠明亮发色，清脆明快，层次分明，绘画上采用分水技法，表现景物的层次和阴阳相悖，突破了传统平涂的单调。雍正青花发色不稳，大多有晕散，流行仿永宣青花。乾隆青花发色深沉，民谣很多青花都染棕散灰。